现在是早上六点，天都还没亮。然后我们要先去我们住的旅馆领早餐，然后带餐盒进去公园里面，因为这个公园听说八点左右就会关闭了，它里面只要车辆到达一个上限之后，它就不会让新的车进去了。那我们赶快去抢位置。我们现在已经到公园了，现在几乎天还是全黑的，山有点亮了。然后这一带就是旅馆送我们的早餐，来看看里面有什么。这个是 cereal， 然后还有附一盒小牛奶可以加进去。然后这是一个马芬，然后有一杯苹果汁，还有一个蛋白棒，再来还有一颗苹果，就这样。所以我们现在在车上吃早餐，然后吃完早餐就准备出发。这次带大家来的是锡安国家公园，这个是犹他州五个国家公园里面我觉得最漂亮的一个，也时常入选全美前十最值得拜访的国家公园。那我们这次是12月来，那公园内的冬天也比较温暖，即使下雪也不会封路，所以全年都可以造访。那公园内最著名的步道莫过于 Angels Landing 跟 The Narrows， 那我们现在就准备出发。那我们今天第一个来的步道是 Canyon Overlook， 这是一个来回11里的步道而已。那在步道的底部可以从一个高点看到整个锡安峡谷。这个 Canyon Overlook 就是走在这个非常狭窄的峡谷里面，然后弯弯延延的岩石一片一片的，有种柳暗花明又一村的感觉。我们遇到了锡安峡谷的当地居民大角羊，超级多只，感觉有十几只哦。这就是 Canyon Overlook 这个步道，我们总共才走20分钟而已，非常的短，而且不会很难。然后建议大家早上的时候来才会顺光，我们从这里就可以看到整个锡安峡谷，非常的推荐。
现在来到今天第二个步道，叫做 Watchman Trail， 它就位于游客服务中心后面的山上。那到山顶上会有个观景点，可以看到对面山上的 Watchman， 还可以看到整个西安峡谷，还有我们这次来玩住的城市叫做 Springdale。这里就是 Watchman Trail 的观景点，后面这些石头呢就是所谓的 Watchman。 我们今天主要集中在西安国家公园入口处附近的步道，还没进去里面的 Scenic Drive， 里面会更漂亮。那我们从刚刚后面的山顶回到了平地，要去走游客服务中心旁边的另一条步道，叫做 Perus Trail。 那这条步道是沿着 Virgin River 走的，那 Virgin River 的上游就是鼎鼎大名的 The Narrows。 那我们明天就会去朔溪。我们就要在这里结束我们第一天西安国家公园的旅程啦。我们这次是圣诞假期来的，但是今天天气还算蛮暖和。明天我们要朔溪的时候，温度会骤降，我们就要走在后面这个切穿西安峡谷的 Virgin River 里面，敬请期待。